We are 平凡 We are 我是欣婷，我是盛恩，我是蓉蓉，我是佩涵，我是 Nicole 欣，我是巧瑜。不错不错不错，哦，每一个都自我介绍完毕。那这个为什么叫做虚拟的 EP 呢？因为里面我们就是放纪念性的光碟，然后是在数位平台上面发行，嗯，讲到里面有很多写真集哦，所以其实里面是有 CD， 但是不能听，因为现在我们也找不到 CD player， 哦，对对，除非去买一台车子，对呀，为了听 CD， 然后买一台旧车，而且要旧车才有 CD。老早现在都你看时代巨大改变，对不对？然后四月十三在各大数位平台就已经发行了，这首歌叫做 Forever Pink， 跟爱优两首歌，爱优，爱优是陶子姐的翻唱。改编他们的，哎，厉害了！不过今天他们要来播接比较特别一点哦，吴卓远的歌啊，很新的歌，哦，这个很新，因为他们这一团的特色就是都是走可爱路线，可是播接呢，反而是比较 sexy 一点的，性感的。那我们看一下播接，好不好？来来。因为他是以性感的歌声为主，是不是本来就设计要这样，就是可爱可爱的，对，性感，对对，他们是喜欢跳舞的，哦，喜欢跳舞的，喜欢跟会不会呢？对对对，那你们是会的。我们就是整首改编，我们昨天练了七个小时，三分钟，太棒！我们第一次整首也是他们自己改编哦，你们自己改编，老师老师在外面啦，哦，老师改编，而且听说哦，这个舞蹈塞很满。哦，塞很满，很满，那就满满的钱来看一下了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平常都走那种青春活力，但这首是比较性感 ，hip hop 的，硬 hip hop 的，突破性感，因为小女孩也慢慢会长大，要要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直接来看这一首歌好了，叫做《趁播接》。谁的教练
看一下，有新生命吗？有新生命，有，感觉不同一首歌，对对不对？跟那个，而且吴卓源他们出来的时候，我觉得他们感觉很可爱嘛，但跳这首歌有性感的感觉，有性感到，而且很有自信，对对对，而且他们感觉就是有。很蛮其实蛮习惯舞台表演的，他们都有把表情。对，而且我觉得有个地方很重要。哪里呢？因为有时候你知道，有时候来宾往我们这边靠近的时候，会把眼神回避。对，会回避我们。可是他刚刚甚元甚至电我哎。对。然后他甚至还这样电我，电过去电到他哎，乱电一通。乱电一通。还以为是电，算是乱电。他是电我，然后漏电才漏到。OK OK OK， Sorry Sorry， 对不对？赖老师，我跟你讲，因为我身为自来水杯舞蹈大赛的亚军。应该可以说几句话，可以，你说你。他们刚刚一开始的编排呢，我觉得一开始很性感，是慢的，对，所以慢的动作，对不对？慢的音乐要怎么办？他们感觉是很满，动作很满，很满，所以是那种有没有那种流动，流动，弱一个跟着音浪一起，不用太示范，不用再示范，说就好，说就好，把你砍错，说就好，要白了。后面又很有活力，然后又可爱，有 Running Man 吗？又是 Running Man， 又是 Running Man， 然后又有这个，有，都是一件经典的动作，一怕，所以因为我之前在 DD 五二，其实就很了解他们，我以为他们只能够可爱，但他们性感可爱，就本来就是要尝试更多不一样的曲风嘛，对不对？这个很重要嘛，是不是？你有跳过那种你不会跳的吗？也有跳过一些比较中性的民族舞蹈，你可以，然后或者是那种中性比较像现代舞的那种，对，我也有尝试。民族舞蹈很难，非常难。等一下那一组穿这样，我觉得应该就是民族舞蹈。他们不是仙女下凡，但是会不会他们穿这样出来跳 breaking？ 哇，地板！如果这样的话，那很厉害，哦，很好的创意，出乎我们的意料，有不一样。那问他们一下好了啦，因为他们好像刚上来之前都很紧张。你们有没有觉得自己已经克服了刚刚的表演？昨天只有练一次哦，然后今天就要上台表演，你们默契很好哎，因为你们那个错位一个没有错好就撞到了，对，你们人那么多，那个队伍啊，那队形很难排，不像有些人两个人，对不对？怎么样？两个人怎么样？谁啊？刚好都是两个人，怎么样吗？当中有很多地方都差一点点，对不对？都撞到，大家就彼此互动关系是很重要。但是我好像我一点点，我然后看跟大家稍微啊看一下，他们会懂得这样偷瞄。对，他们舞蹈跳得好，考试也不会太差。对，主要是视力要好。好，兄弟们，偷看一下，偷看，非常成功，谢谢评分。